就是我们的 Carefree Vacation。 二月大冬天，想去欧洲，但又想待在温暖海滩上晒太阳， Curaçao 满足我们的欲望。曾经是荷兰殖民地的库拉索，语言以 Dutch 英文、西班牙文和当地语言 Papiamento 为主。在这里可以看到许多带有荷兰式的建筑，尤其是在 Queen Emma Bridge 旁，让我觉得瞬间回到 Amsterdam 和 Aruba、Bonaire 三岛，简称 ABC Island。 也有人称库拉索为在欧洲的 Caribbean Island。 UNICEF也把这里列为世界文化遗产。我们读了一些 blog post， 他说呢，其实可以来这边旁边搭 taxi， 然后呢，你可以跟他杀价，但是这价钱其实是 OK 的。在我们饭店了，这一次住在 Zoetree 是 all inclusive， 而且是 adult only 的。带大家来 room tour 一下，这是我们的 shower， 那我们的床，那是 James 我的外套。然后就大概这样子，我们出来走一走了。因为呢，我们刚才 taxi driver 跟我们讲一间好吃的海鲜店，去吃看看。这边靠海，海岛国家，所以要一直吃海鲜，好兴奋！应该不会错，耶！哇，好多人哦，超多人的，我天哪，这是有个 line 的。我的天哪，好险我们早来了。这里好美哦，在这海边。哇，还可以看 view 呢。这是点菜的 rule， 所以要记得在 first counter 点菜，然后要拿好 numbers 之后呢，去 second counter 点饮料。我们的食物到了，我们点了虾子，然后 sear tuna， 还有一整条的 red sniper， 这是我最期待的。那这边呢，它的 red sniper 是用炸的，然后这个虾子我其实不太确定，感觉有点像是炸出来的吗？应该是。然后当然 sear tuna， I'm so excited， Let's eat。感觉好久没有吃那么新鲜的鱼了，真的。吃完海鲜后，我们回饭店继续吃第二餐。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之后会介绍更多库拉索好玩景点。下次见，拜拜。